我们今天来带达达和奔奔来看他们两姊妹，就是睡觉打呼，因为你们都在跟我说感觉我们儿就是应该是腺样体，然后都说她的面容都有点那个了嘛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带她来看哈，看医生怎么说，然后做个检查。然后我们奔奔的话是相当于来复查，因为奔奔是去年就查出来，就是她的腺样体的话是占了鼻腔的1/3了。然后我们现在还在等，前面还有7、8个人，好累了，都在喝水了。哎，你不要这么拉他嘛！奔奔就来说他的特质，医生已经看了，然后开了检查单。这下午因为要等到下午了，他中午了噻，好等到下午来检查完之后，医生再说。然后奔奔还好，奔奔他扁桃体不大，然后达达的左边扁桃体有点偏大。然后医生还跟我们讲了个很关键的点，千万不能给弟弟吃甜食。要做检查了，他还都自觉自己讲，他要指在上面糖上，他看他结糖了，糖下啊，我们待会儿做检查要配合哦。你怎么这么开心？笑眯了嘞，好开心啊！做检查之前笑眯了嘞，做了检查就不高兴了。现在已经检查完了，然后我都以为弟弟那个比较严重，然后医生说还好，他说主要是因为现在冬天，然后冷空气那些嘛刺激了鼻腔，然后回去睡觉，医生说一定要侧到睡，不要让他躺起睡，他侧起睡，因为小朋友喜欢趴睡啊那些啥子，他是为了找个安全感。他说喊我回去拿块毛巾放他脸上。然后就让他有安全感，让他侧到睡晚上。